玉文，过去饭店10年的财务报表你已经看了啊，咱会使下班咯。玉文呢？我想要了解一下咱饭店这10年来办过什么活动，把相关的资料调出来我。今仔日放假呢？啊，无你早点下班啦，我家己处理啊。boss 啊，你真好打呢，敢挡我的路？我知影哦，你是因为有人凶出现哦，你心情足郁卒的。但是你嘛袂使安尼对待你家己啊，安尼会来伤啦。来啦，物件有收收的，咱会使去哦，唱歌啊，拍球啊，卜，啉烧酒，好无？我无兴趣。你听我的啦，我无想要看你搁亲像较早共款有体无魂啊啦。什么时阵换做你来管我？恁俩放假唔放假，哪会搁伫公司的？啊，夫人啊，boss 哦，放假坚持要加班啊，我惊哦伊会过劳。我先出去，换你哦，甲好好犒一下。妈，请坐。新弟是毋是来找过你？妈，新日回来的代志其实早就知影，所以当我咧拍拳的时阵，你唔才过来找我，问我即马对新日的感觉，对吧？我是有看到伊啊，毋过无讲到话。伊敢有甲你讲啥物？伊讲伊真对不起我，伊嘛真后悔放我一个人孤单，伊真自责。伊讲真济，毋过煞无好讲当初是为啥伊离开真正的理由。那你倒来是要创啥？新弟伊无讲，一定有苦衷。苦衷？苦衷毋是离开上好的借口。苦衷2个字无法度，甲伊对我的伤害，伊互我的痛苦全部放下去。只要你莫起性地，较有耐心的，好我甲伊问，总有一天伊会甲你讲，伊为虾米离开的原因。知影了后咧，阮两个重新开始啊。这都要看你啊。我讲妈，你是毋是知影啥？我哪会知影啥？那你为啥你叫我听伊解释？妈，当初是伊离开的时阵，我的状况你上了解。啊，不过你即马煞颠倒，爱我重新去面对伊。因为我感觉佳云毋是咱林家新辈第一人选。虽然讲伊做捌代志的，嘛救过你的命，按过你嘛知影，咱林家吼门当户对是最重要的。总讲吼，你也加上着佳云，我嘛应替伊处理这件代志。唔免啦，心里头这件代志，就是佳云甲我讲的。你哪是才新弟？长期关系，因两捌见过面啊。佳云嘛有苦劝我，讲叫我来面对问题，拍过时间。你是毋是唔敢面对？你甲新弟见面，心内底一定做侪情绪的。按过嘛，干那为面对你家己的情绪，你怎样为你的家己感情做出正确的决定？我相信家园想法跟我是同款的。感情的代志，我都讲到这，你家己想看卖。妈，你今日来毋是专讲开破好听的啦吼？当然嘛，毋是，我是要找你讲公司啦。新加坡的亚联航空来台湾找饭店要进行合作，我嘛希望你应该这个 case 摕来。咱饭店甲因捌合作过啊，为啥清楚这合作案啊？那么你去爱伊啊？来嘛，只讲我等下讲吼，你这个做大孙的吼，就是靠西奶才食好做轻课。我要爱你吼，用你的表现去踢因的嘴。哎，妈，阿姨喙齿伫含在细细念，要讲久才会讲。即嘛无共款咯。之前你伫外口开设个公司吼，伊讲这个话，我会当做无听到。
不过你已经等来要3天啊，这话吼我吞袂落去啦。志明，我嘛是用做个人脉才牵到这条线，你一定要好好把好表现，唔通漏开哦。妈，我知啦。啊，你敢要跟阮做伙去食宵夜？无胃口啊！想执行长想到无胃口哦，安尼你会当直接去找伊啊。宵夜哦，我甲小可做伙去食。我是咧想一寡代志啦，你有想要听无？好啊，我有一个朋友，伊的男朋友的前女友回来啊，然后你想要知影伊的男朋友心内是不是有前女友对无？对。那安尼，你讲的迄个朋友，其实就是你家己对无？哦，你哪敢袂当替我留一点仔面子嘛？咱遮他三个人呢，面子是要留互谁啊？哦，你这个问题哦，我这个恋爱达人唔免想就当回答你啊。执行长的心内当然嘛有Cindy啊，啊若无，伊想要一直留喺骹手指啊？我嘛是安尼想，那呢？执行长敢有接受Cindy啊？无啊。即摆Cindy倒来啊，你有算拍算？哎呀，我看你哦，遮尔啊无信心，归去啦，放弃切切好啊。没用的啦，佳云，执行长遮尔好，而且恁一届搁一届会拄着，就表示讲恁两个人就有缘分的啊。而且你生日迄天，听讲执行长放的花放啊足水的，你应该会当感受到伊的心意啊。啊，毋过我哪会感觉你对恁的感情一点仔信心拢无啊？这是单相思才会有的镜头呢。唉，感情的代志哦，真简单。两个人介意就做伙，无介意就分开啊。做伙的时阵哦，一定会拄到一寡恁无想要拄到的代志。即马你真有可能感觉你比袂过Cindy，啊嘛有可能感觉恁的感情比袂过因的过去。啊，毋过既然你拢甲执行长做伙啊，你若是爱伊，你就要想办法，甲伊的心抓好调。你若是有这个决心，不管拄到任何的困难，你拢会当去勇敢面对。啊，若无吼，你问个较济，我是白问的。有听到无？你若是爱伊啊，就要有决心。好啊，我们来去食宵夜，你不要跟我去吼。安尼你就较忍耐，我马上就转来陪你啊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我的心跳哪会阁遮紧啊？我爱着执行长啊，无毋对。你今日想哦，为什么说？有一首曲子我怎么拉都拉不好，多几首？拉赫曼尼诺夫的《G 小调奏鸣曲》啊。哇，那这人名就在等着，伊的作品一定真歹演奏。你唔免安慰我，嘛唔免替我找借口。好啊，那你怪我好啊？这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当然嘛有关系。这首我要听嘅，深沉悲伤。
啊，不过即马煞你过了遮尔啊幸福，遮尔啊快乐，所以你无度演奏悲伤的作品，当然是我唔对。我总袂用安尼甲我的指导老师讲。当然用的啊。啊，不过一点你一定爱会记啊，只要我伫个，这世人我会永远互你过了幸福快乐。你永远都无度演奏悲伤的作品。你唔免对我遮尔啊好啦。敢讲大提琴首席的位置有比我高重要？当然唔是啊，我是惊我伤过幸福啊，天公伯怨妒我，只要你会当永远陪伫我身躯边就好啊。我会参照即马呢，永远甲你绑伫我的身躯。讲的哦。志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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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知影你听得到我的声音，我拜托你别讲别人好不好？志明，我知影你会来声。就表示讲你还阁会记你咱两个约束，你阁会记你第一只甲我讲过啥物话对无？你无甲我讲过，你会永远陪伫我的身躯边，你一定阁会记你的对无？志明。我知影你冤枉我，你冤枉我对你这么残忍，啊！不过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，你莫用同款的方法来对待我，志明，我有足多话想要对你讲的。你给我记住好无？林心明，你用了3年的时间，真无简单，你才下定决心，你要行出来。你敢搁要互伊机会？咱找一种无情的查某，敢值得你搁互伊机会？你给我记住好无，志明？小姐，小姐，你哭到这么伤心，是发生啥代志啊？啊？来啦，无代志啊。不，莫误会咧，我唔是歹人啦，我是警察退休的啦。我看你哭到这么伤心哦，我惊你要做戆代志。对啦，我袂做戆代志的。哦，安尼就对啦，啊无吼，老大人会真伤心。
你敢是拄到什么感情上的问题？阿伯，你哪安尼问啊？迄是我的经验嘛，因为我有4个查某囝。那安尼，你确实应该烦恼。是讲啊，因即摆拢大汉啊，吼，啊年岁嘛拢甲你差不多，就是因为安尼啦吼。我看你安尼伤心，我就赶紧过来吼，甲你关心一下，惊你会想袂开啦。阿伯，你放心，我比任何人搁较了解性命的定位。安尼听起来，你嘛真有故事。你坐落来，甲阿伯开讲一下。唉，看你安尼生了水水的，想袂到吼，你嘛有遮尔辛苦的过去啦。是讲，这个血癌啊治疗起来是真辛苦的。这3年来，若毋是我对感情还阁有期待，我根本无法度支持落去。啊，毋过等我回来的时阵，伊的身躯边已经有别人啊。3年啊，迄无算短的啊，吼。啊，无你甲你男朋友四界咧找你拢找无嘛，不一定啊。所以你也袂当怪伊有对象啊。安尼甲听起来吼，我认为你男朋友的死大人上无应该，免哪会当因为你破病就爱你来离开呢？我去治病，结果是好是歹也毋知，伊嘛是为着家己囡仔的未来设想。人有私心是难免啊，啊，不过因为你想超过啊啦，是讲你即摆真无简单，甲你一条命保掉啊，你应该替你家己想才对呢。那安尼我应该安怎做？去找你男朋友啊，甲你破病离开的代志讲互伊听。安尼害人厝内底的人冤家呢？无你就安尼继续去点点，继续去误会啊。你话也真善良啦，到这个时阵哦，搁咧为人设想啦。啊，不过我认为你袂当搁委屈你家己，去找你男朋友，甲话讲好清楚。啊，两个人以后是毋是搁会当做伙，迄是要看缘分啊，对。既然你拢甲执行长做伙啊，你若是爱，你就要想办法，把伊心抓好调。你若是有这个决心，不管拄到任何的困难，你拢会当去勇敢面对。志明哥，你两个？阮两个安怎？阮两个咧交往，我定着恁订婚煞，就往阮结婚啊。就算我爱着执行长又该安怎？阮的感情是拍契约的，伊对我应该无感觉，只是咧演戏尔。哪这个时阵敲我？是要接无？哎呦，浑身只是咧讲公事尔，我莫想遐济，莫想遐济。喂，执行长。这青蛙妹真愈来愈大胆呢，敢毋接我的电话，不要紧，看明仔载安怎审问